Hello， 大家好，我是堂主。2023年的年终盘点呢，总结一下我们今年干的事情，同时呢，规划一下我们明年的计划。在这里呢，我祝大家新年快乐，恭喜发财，回家打牌赢钱，相亲顺利啊！这个工作一族呢，回家不要被长辈催婚啊！这些就是大家这个元旦期间比较开心的事情了。那今年呢，我们还是干了不少有意思的事情的，比如说年初的时候跟某百万大 V 啊打官司，从年初打到年尾啊，现在还没有打完。中间呢，对方是撤诉又重诉，上一次呢我败诉了，但是呢我选择继续上诉，所以呢现在这个官司还没有完，一直到现在还在打啊。然后呢，定了一个从零挣到100万的宏伟计划。雄心勃勃的准备去完成它，大家的反响呢也都很好。但是呢，因为跟易车合作，所以呢，我需要把二手车的内容搬运到那个账号上面去。所以呢，我自己这个账号呢，就必须得把权重得放在另外一块内容上面了，要不然两个账号的重合度太高，其实对于这个整个账号的运营是不太好的。那年初的时候呢，我还解决了山东英菲尼迪 G37客户的发动机出问题的售后。客户出了问题，咱们就要全权负责到底，就是这么的有责任啊，就是这么的有担当。当时那个车呢，发动机就出了很大的问题，然后我们团队呢就从北京开车去山东，然后呢亲自给这个客户现场修车，给客户感动的眼泪稀里哗啦。看着啊，收款了啊！哎呀，脚都站不稳了。其实没必要感动，因为这都是我们分内的事情。我们卖车，既然当初承诺客户了1年2万公里这个质保期内，你哪怕是开到了11个月零29天，这个车子出问题了，我们也还是会管。这个倒不是说我们人有多好，人品有多高尚，而是这个为了人设，你都必须得把这个光明伟岸的形象给立下去。那我们做生意呢，就不能说话不算数，要不然以后谁还找咱买车，对不对啊？另外呢，还有一台2年前卖出去的英菲尼迪 M35，这个车呢，因为当时我们卖出去的时候车子有调表，但是当初呢，我们的这个销售又承诺了客户，保了别人实表，所以呢，现在哪怕是2年之后出了这种问题，那肯定也是啥都不说了，原价回收。这个呢，也是为了给我们自己一个教训，提醒我们时时刻刻要维护客户的利益，要维护自己的名声。所以呢，我在这里呢，再次跟这个广西的客户说一声对不起。然后呢，今年我还帮客户干了一件特别有意义的事啊！今年有个叫从车的行业毒瘤啊，这个坑人的坑到我的粉丝头上来了。于是我就带着客户上门，直接找他们要说法，最后都闹到派出所去了。你们有什么权利扣别人的车呀？你们交了定金，把人家车压住了，对吧？把人车锁了，真牛逼。他们是有合同，主要是人家那个合同上跟你约定的不是定金，那写的叫意向金。那天晚上他跟我说的是定金。主要是但问题是白纸黑字上写的是意向金，但是很可惜呢，因为我能力有限，对方死猪不怕开水烫，根本就没有把我们放在眼里啊。主要也是因为我这个做 B 站也没有做某音，那帮人呢认某音啊。假设我某音上面有几百万粉丝，说不定他们就不会这么明目张胆来坑我们客户了。但没有办法，我的 B 站只有32万5千的粉丝。所以人家根本没有把咱放在眼里，所以就明目张胆来坑我们。最后呢，这个事儿也只能是不了了之。而我呢，最后是想尽了各种办法，最后是帮客户把这个特斯拉卖到了他理想中的价格，卖给了一个外地的同行，也算是完成了一件善事吧。但是很可惜呢，就是像从车这种行业毒瘤，至今还活跃在我们的这个市场里面。而且还活得很滋润，他们呢每天用着各种各样的小阴招以及各种阴阳合同，明目张胆的就坑我们的消费者。这种行业牛皮癣呢，说实话我也没有更好的办法，只能画个圈圈诅咒他们了。除了希望他们能早点倒闭呢，我也对他们没有任何的话能说的了。另外呢，今年干过最有意义的一件事情就是完成了我作为车迷的一个多年的夙愿，那就是去了纽北。全世界最危险、最长的封闭式场地赛道，号称绿色地狱。在这儿先感谢一波领克爸爸领克爸爸邀请我去了葡萄牙波尔蒂芒赛道，观看了他们的 TCR 巡回赛。在异国他乡看国产品牌拿下全场冠军，那一刻我说真的很难不让人泪流满面
领克在我心目当中就是国产的骄傲。而我呢，在那个活动结束之后呢，把回程的机票改了，中途去了一趟纽北，就相当于是变相的白嫖了一波领克的机票。但是之后去纽北自己租车呀，玩赛道呀，就真的没有任何的商业，完全就是为爱发电。那 OK， 我就利用这个机会呢，去纽北开了梦寐以求的992 GT3 RS。718 GTS、雷诺梅甘娜 RS、楚飞 R、高尔夫 8R、现代 i20N、现代 i30N。首先啊，我都没有想到，我也就是多年前偶尔玩过几次纽北模拟器而已啊！没想到我第一次真正下纽北，居然可以跑得那么快。我有个别车型的圈速，甚至当时我在全网都没有找到有人开得比我更快的，甚至欧洲的一些扎根纽北多年的车手都没有我快。真的，这是真事。从纽北这儿呢，我才发现原来我还真的是有那么一点点驾驶天赋的。这么多年的模拟器啊，这么多年偶尔开模拟器啊，这个还是有一点点帮助的啊。包括卡丁车啊，这么多年来呢，在玩房车之前呢，卡丁车我也确实偶尔是去玩过几次的。没想到这俩居然对驾驶真的帮助这么大啊！所以兄弟们，如果你们真的也热爱驾驶的话，玩房车肯定很费钱，但是你可以先玩模拟器，以及先玩卡丁车。我真人真事，用自己的真实的案例和经验告诉你，这俩真的是很有帮助的。另外呢，也是从纽北这儿，我才彻底的感受到，原来现代 N 这么牛逼。如果你没有在一条20公里长左右的封闭赛道里面连续把一台车推到极限，最后你发现只有轮胎过热，其他的所有的东西都不过热，那一刻你才会真正的知道什么他妈的叫性能车。所以如果你像我一样在那个时候那样子去豁一台现代 N， 但是它能以它的各种完美的表现来回馈给你，你也会像我一样在那个时刻彻底的爱上它。所以我回国之后呢，毫不犹豫的买下了我人生第一台新车现代伊兰特 N 就是因为当时在纽北种下的草。今年呢，我还遇到了一些奇奇怪怪的人这个卷进了一些奇奇怪怪的事儿。现在想想呢，我都觉得莫名其妙。比如说，我去收个保时捷 Boxster， 风筝等了2个多小时，我本来给的就是市场最高价零售价，兄弟们。结果呢，对方认出我来了，但是假装不认识，跟我玩心眼子。本来呢都答应卖我了，又不卖了。我让你34.8。348。我拿了，你给我100，行，咱俩琢磨。这样吧，那个，那就算了，那我不看了。把我气的回去的路上，收费站都走错了口子。回到公司越想越气，换我弟弟去问，那个人在我的报价的基础上又加了钱，他以为能轻松卖出去，没想到4个月都没卖出去。他很显然低估了今年二手车市场的萧条，兄弟们。然后呢，我就出视频讲了这个事儿。本来其实我没有在刚开始收这个车的时候做视频，其实就已经对他很好了。我选择在4个月之后才做这个视频，本来就已经给他预留了足够多的卖车时间，但是没有办法，他不争气啊，给他4个月，他车子都没卖出去啊。但是离谱的是我出了这个视频讲了这个事儿，这个人居然还自己主动来注册 B 站账号，跑过来阴阳我的粉丝，阴阳我底下的那些网友。接下来的事情就很有趣了，网友就扒出来这个人还买2手翻新胎，高速爆胎，就这种奇葩的故事，我就老能碰上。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可能我本人也不是什么好人吧。再然后呢，就是今年我被迫卷进了最大的一个冲突，就是轰动整个圈内的 Type R 油温140度的故事。这个故事呢，很简单的说，就是我发了一篇 Type R 的评测的内容，全文对 Type R 的评价非常非常的高，但只说了2个缺点，一个是表显的油温高，另外一个呢是它的价格太高了。但是呢，那个车主就当时看我吐槽这个油温高就非常的不爽。一篇小作文直接先在各大车友群里面先发酵，等我看到的时候呢，事情已经发酵到整个圈子人尽皆知的地步，我要不做解释都不行了。因为如果我不做解释，在很多的车友眼中，我就是一个看着别人借我车
然后我就开始玩命豁站起来蹬的 loser。怎么说呢？这个小作文写的7分真3分假，大家心目当中那种爱车的正义感，那种小火苗，腾一下就被点燃了。但是我呢，因为当时太过于愤怒，因为事实的真相不是这样的，所以我当时呢就有点头脑发热了，没有把这个前因后果跟大家说清楚的情况下，就直接开始阴阳车主。于是呢，正义的网友就把我干到差点退网了啊！一夜之间掉了2000多粉。要不是因为我的摄像在拍摄空镜的时候无意中录到了一个关键的证据，我可能直接就被这个小作文给搞死了。这个事儿呢，搞得我现在都很尴尬。其实说出来你可能不信，其实我还真的挺喜欢太白的。我整个视频其实就说了2个缺点，但是人家接受不了，可能是因为我的措辞破坏了太白在他们心目当中的完美的形象。但是我觉得任何一台车它都一定是有缺点的，不可能有一台完完全全十全十美的车。如果你因为别人说了你的车有那么1、2个缺点你就接受不了，那我觉得可能你得反省一下你自己。另外还有一点呢，就是太白的价格今年其实整体还是崩盘了，但是这个事儿我必须慎重的解释一下，跟我真没啥关系啊，因为我听说广东有某个 4S 店还是某个经销商，他呢在年初的时候这个错误的预判了太白在国内的这个热情，以为之前平行进口版本卖70多万，现在卖40多万，那简直便宜到家了。于是呢，一口气囤了2000台。我不知道这个消息是真是假，但是如果是真的话，那他可能得亏不少钱了。那如果这个消息是真的话，那太白为什么现在大降价，肯定是跟这个有很大的关系。所以其实跟我的那些评测的内容真的没啥关系。另外还有一点呢，就是我觉得关于太白所谓的信仰破裂这事儿啊，我觉得未必不是一件好事，让更多的人能用更理性的眼光来看待一台车，破除它本身除了车辆价值本身之外的过多的附加的价值。我觉得这本来就应该是早就应该发生的事情，为什么直到现在整个汽车市场才回归理性呢？早就应该回归理性了。什么信仰？那什么玩意儿？那就只是一台车，我们是人，我们要玩它，我们要驾驶它，它只是我们的一个工具。在工具本身之外呢，它有一点玩乐的属性，它有一点玩具的属性，没问题。但是大家不要傻到把一个交通工具，哪怕是一个很有玩具气息的一个交通工具，去给它人为的去捧到一个无以复加的一个崇高的地位，没必要。我觉得一个车啊，如果它本身玩乐气质比较充足的话，在它本身的这个汽车价值本身稍微付出一点这个附加价值，我觉得是值的，但是付出太多就没必要。那接下来呢，我还在荷兰跑了一场比赛，拿到了欧洲的俱乐杯的赛照。以后呢，我去欧洲可以合法的参赛了。接下来呢，我回到国内，又被国内的某些车企豢养的这个水军团伙断章取义，各种扣帽子。不知道大家注意到没有？现在这伙人消停了很多，为什么？因为上头有人看不下去了，发话让他们消停的。不然啊，现在他们还得接着搞事情。再然后呢，就是我自己的赛车方面了。今年的我是车手第1站啊，我终于拿到了从去年开始就梦寐以求的分站冠军。从第4呢，艰难的超到了第1。冠军啊！冠军！我操！我还抽空去参加了 CEC 的国家耐力锦标赛，用一台手动挡的86，居然在一堆序列式赛车的对手堆里，还短暂的拿到过全场第1和全场第2的练习赛的成绩。之后呢，整场比赛结束，我拿到了组别的亚军。全场40多台赛车啊，我们最终是以全场第7完赛。当时我跑那一棒，我下来之后呢，当时的成绩是定格在全场第3。组别第1，尤其是发车，我们车队经理都惊了啊！眼瞅着我从第14发车，1号弯我就来到了第10，3号弯我就来到了第8。我跑赛车真的特别擅长攻防，然后在一堆车里面，然后浑水摸鱼啊，就干这种事情我特别擅长。我可能绝对的圈速可能不是最顶尖的，但是如果你要说正赛啊，攻防这个连续的长距离的稳定性，那我绝对是非常非常优秀的。
反正我们车队经理最后都惊呆了啊！没想到我一个汽车媒体人啊，一个狗贩子，居然跑赛车能跑出来这么好的成绩啊！而且当时我们比赛完了之后，我们车队经理跟我说明年你要来我们车队比赛，来练车什么的，你随时过来，只要你说句话，我们的车随时为你把席位给你留着。虽然我感觉那个车队经理更多的是想让我过去，对吧？这个比赛他赚钱，但是能得到这种认可，我还是很开心的啊。毕竟有些人跑赛车呢，对吧？特别伤车毁车，有可能你就算再有钱，人车队经理未必一定愿意让你来开啊，这是真的。那明年呢，我还想跑一些更大型一点的比赛，我在这里给自己打点广告啊，我希望能拉到一点点赞助啊，我的赛车队的队服、头盔，还有我的赛车的车身啊，有各种各样的广告位啊，在这里广告位招租啊，求赞助哈，各种品牌都可以，不仅限于汽车品牌以及汽车配件，其他的品牌都可以。我每场比赛结束啊，都会发视频来总结盘点这一站比赛的经过，所以我的各位赞助商爸爸们的 logo， 每一场我都一定会给各种大特写，不开玩笑，认真的。赛车是真尼玛太烧钱了，要是没有赞助商，我真玩不下去。所以看到的各位朋友，后台啊，一定记得私信我啊，走过路过不要错过，一颗未来的赛车新星在此冉冉升起。不要错过赞助他的机会，好吗？再来说到我们一车中古计划这个账号啊，也是在非常艰难的环境里面运营起来了。为什么我说环境非常艰难呢？首先是今年4月啊，因为众所周知的原因啊，我原来的好同事啊，现在的好哥们儿，一个姓鲁的前法拉利458车主，原来公认的一车第一车手啊，一车的这个第一流量担当，因为众所周知的原因呢，跟一车分手了，而且分手闹得稍微的有那么一点点不愉快啊。但是问题来了，我的粉丝跟教主的粉丝高度重合，大家都愤懑于教主被优化，于是取关了很多一车的账号啊，连我都被殃及池鱼了，包括我的粉丝啊，很多人就因为这一点不给我的一车中古计划账号里面的这个节目投币、3连、点赞、转发啊，他们不干。但是在这样艰难的情况下，我还是艰难的把这个账号从年初的3万粉做到现在的9万多粉，然后呢，从年初的一篇大概只有几万播放量，做到现在几十万，甚至有一篇上百万。修复老车到各种收车的各种视频啊，都很受大家欢迎啊。当然了，也有很多人骂我的。因为我的节目过于的真实了，他们就觉得，对吧？现实生活中怎么能有这么奸诈的人呢？啊，怎么能收车给价给这么低呢？怎么能卖车给价给这么高呢？怎么说呢？如果大家不喜欢这么真实的东西，以后我也可以编价格出来。但是我觉得编价格出来又骗了我的账号里面的粉丝，因为有很多人他真的就是靠我的这种收车的视频来给大家一些二手车价格方面的参考。真的有很多人因为我买了什么车，我花了多少钱，他们跟着我买，然后他们买到了很多很便宜，然后又很让他们满意的各种车，真的啊。当然有，如果你觉得我是瞎编的，那屏幕前的你们，如果你们是曾经有受到过我的二手车方面的价格的影响，或者我的节目能给你带来一点点帮助的，在我的弹幕区和评论区里面留个言，然后让那些网友们都看一看。别的东西不敢说，在赛车领域可能我的影响力微乎其微，但是在二手车领域，弟弟还是有点这个江湖地位。当然了，这一切的成果都离不开我们团队的核心的制作人员，所以呢，我今天借着这个元旦的机会来带大家重新认识一下他们。当然，首先是金牌修理工、河北邯郸EA888专业户老李。Hello， 大家好，我是老李，祝大家元旦快乐！新的一年，生活红红火火，事业蒸蒸日上，收车收个好车况，卖车卖个好价格，自己的爱车100万公里无大修，轮胎永远有气，油箱永远有油。很多人说老李才是我们这个节目的核心啊，堂主只是一个报幕的，瞎说什么呢？下次不要说了啊！你瞎说啥实话？其次是老袁，大家有所不知啊，
老袁曾经还参加过对越自卫反击战，那会儿他是部队里面的工兵，非常厉害的一个山东菏泽的小老头啊，来给大家拜个年啊，不是拜个年，是祝大家元旦快乐。大家好，我就是幕后默默干活不善言辞的爱人老袁。在新的一年里，希望大家染上赚钱的瘾，天天被财运侵犯。2024遥遥领先，加油，奥利给！然后是我弟弟，今年呢，我把二车的生意交给了我弟弟，我才能抽开身来运作整个公司的其他的事儿，账号上面的事儿，内容上面的事儿。当然了，因为我的节目始终会带上二车的内容嘛，所以有很多车呢，我还是在亲力亲为的给大家淘，再给大家售后，再给大家售卖。所以在未来的很多时间呢，我还是会跟我弟弟一起服务好所有的我们的客户。大家明年有啥车想卖给我的啊？不是这个。想让我们给你排忧解难的，随时联系我们啊！你们想想，当你满世界把车卖不出去的时候，有这么一个团队，他用真金白银让烦恼从你的脸上消失，那是一件多么棒棒的事情。所以，如果屏幕前的观众有车要卖或者要买车的，我只想跟你们说4个字，请联系我。哈哈哈哈！那 OK， 弟弟来给大家打个招呼吧。Hello， 大家好，我是堂主的弟弟郑南。祝大家元旦快乐，在新的一年里财源广进，心想事成，开上想开的车。最重要的是买车卖车定制淘车，记得找我。那接下来就是小鲜肉剪辑14K， 非常年轻的一个小伙，跟我一样的帅气，跟我一样的年轻，跟我一样的水润抠弹，非常的富有胶原蛋白。去年的时候呢，他还是我们的频道的铁粉。之前还在 B 站私信催更我们的视频，你说这可恶吗？但是现在呢，报应来了啊！之前他是网友啊，他作为网友来找我催更，现在呢，他是我们频道的剪辑，现在被网友追着催更，哈哈哈哈！什么叫善恶终有报？不是不报，时候未到。14K 呢，今年跟着我去纽北啊，也是我们团队的一个核心成员。整个纽北的系列视频呢，全部都是他全程负责拍摄，全程负责剪辑的。所以呢，在这里我觉得为了14K，大家应该都要给我这个视频来一个点赞，来个投币，对吧？非常非常努力的一个小伙，说出来你可能不信，小伙子此前从来没有下过赛道，但是人家第一次下赛道是在纽北，哈，你受得了吗？所以呢，这是一个下过纽北赛道的男人啊，来给大家拜个年吧。Hello， 大家好，我是14K啊，祝大家在新的一年里呢，先健康平安，再一夜暴富，掉的呢只有肥肉，涨的都是存款。我呢今年很幸运的加入了堂主宇宙，希望大家都能找一个像我这样的好老板。2024能做自己喜欢的事情，开上自己的 dream car， 也希望大家能在新的一年里一如既往的支持我们，你懂我意思吗？给我们3连啊，向你敬礼啊 ，salute。最后呢，就是我们公司的灵魂剪辑胡康同学，新疆长大的江苏人，喜欢吃烤的焦焦的羊肉串啊，中传毕业的高材生啊，原来也是我们频道的铁粉。今年呢，大部分的修复老车的视频制作、拍摄、剪辑都是他负责的啊，那些骚骚的镜头、骚骚的这个 BGM， 基本上都是他负责弄的。来到我们公司之后呢，才知道原来买二手车这么便宜。他之前呢对车非常的专一，爱他的这个骐达爱了很多年。来到我们公司之后呢，也是果断的选择抛弃了原来的挚爱骐达啊，花28000块钱买了一台凯迪拉克的 CTS 3.6，圆了自己大排量的梦。这期视频呢，在 B 站的点击率呢也是破了100万，我们的康总功不可没。所以来吧，朋友，来给大家拜个早年吧。大家好，我就是咱们频道28000买 CTS 3.6的车主啊，俗称胡姐。2023已经过去，2024也已经到来，在这儿我祝大家2023年所有的账目全都能收回，2024年所有的园子全部能挣满，祝大家在2024年龙马精神，财源广进，都能发大财。然后还有一个小期望，就是希望我们频道可以在2024年做出更多、更优质、更美好、更有看点的内容，也希望大家在2024年依旧陪着我们一块前进，期待我们2024年的表演，看看我们2024年可不可以整出什么更炸裂的活来。
那 OK， 我们明年的计划呢，就是我个人准备再多参加一些更高级别的比赛，然后去多跑一些更有意思的车，来给大家做出更有意思的节目，然后更打磨我自己的驾驶技术，打磨我对于极限驾驶之下车辆的细微变化的那种观察能力，把这种能力打造出来，测评车子才能更专业嘛。同时呢，在小马力前驱车这一块呢，我也准备带着我的伊兰特恩去全国的各大赛道去打卡，顺便呢去挑战各种车型。纽北的计划呢，有可能明年还会重新启动啊，因为今年的纽北呢，我还是留下了不少遗憾的，比如说 GT3 RS 啊，我才跑了8分21，比我跑 i30N 还要慢。为什么？因为碰上了各种黄旗，但是没有办法，这就是纽北。所以呢，我准备明年有可能我会去圆这个梦，再去把这个遗憾给补上。我看看真正在我极限驾驶之下，我到底能把 GT3 RS 开到多少啊，以及有没有命回来。还有就是常规的二手车节目的更新啊，这些都会满足大家。放心，我们明年的节目只会比今年更精彩，绝对不会拉。3连点赞投币，求求大家给我们交一点呗！最后再次祝大家元旦快乐，2024一切顺利啊，圆圆满满啊！那 OK， 我们2024见，拜拜。